香港的3大风水劫难已经应验了2个香港开埠180年，总共有3大劫。第一劫，1950到1970年水劫，当时九龙寨城木屋区大火，无水可用，数十万难民涌入，刚好是土龙被火克，但劫后余生，香港反而爆发工业起飞，因为火生土，劫后就是财。第二劫，1997到2019年，惊局。1997回归那天，港岛下大雨，汇丰银行2只铜狮子流眼泪，风水师都说金龙哭了。接着亚洲金融风暴，沙士、战中，金龙被戳得千疮百孔。2019年黑豹那年，金龙背上被硬生生插了5把刀，5大核心区被搞乱，金龙重伤。第三劫，2020开始的火劫加木劫。2020年开始，香港进入离火大运，火克金，金融业、旅游业、零售业死一片，但火生土，内地资金、内地人开始大举南下，土龙悄悄回血。很多人看不懂，为什么越乱越多人从深圳跑来香港买楼，因为他们踩中了火生土的节点。